小贝出场，无人能挡。上帝小课堂开始啦！你知道这道题的正确答案吗？立刻评论告诉我。小贝光荣榜发布啦，看看榜上有你的名字吗？炎炎夏日真的是很难熬啊！话说我们的小菜鸟这时候正在游泳池里面惬意的游着泳避暑呢。哈哈，看他游得这么开心，一定是很爽吧？小朋友们，你们夏天有没有出来游泳呢？然后啊，我们的小菜鸟游累了，这时候躺在他的这个小凉亭下面，非常舒服的睡觉了。哇塞，小菜鸟现在这么会享受了吗？小菜鸟打开了他的箱子，哇塞，不是吧？小菜鸟什么时候变得这么发达了？他这个随便出来游个泳，带着小箱子里面居然装得满满的都是金苹果和面包啊！哇塞，小贝我简直被惊呆了！小菜鸟是什么时候变成暴发户了？哇，而且啊，他这个有钱到已经开始把东西随便乱扔了，这么金贵的金苹果啊，居然就随便扔在地上。诶，这时候就在我们小菜鸟挥霍他的东西的时候啊，后方来了一个小警察。这家伙看到我们小菜鸟在浪费这些个金苹果，非常的生气啊，就要把我们小菜鸟抓起来了。哇塞，小菜鸟你完蛋了，刚嘚瑟没2分钟就被我们警察抓起来了。这个小菜鸟警察决定要把小菜鸟关到一个牢房里面，让他思过，至少要关个1整天。我们小菜鸟没有办法，只能进了牢房了。然后进了牢房之后，小菜鸟发现牢房底下居然还有一个秘密通道。哇塞，这底下是什么地方啊？居然这么大，好像很好玩的样子。小菜鸟赶紧继续前进了。原来啊，这个大牢房就是专门用来关押这些浪费资源的小伙伴的。所以小朋友们啊，我们千万不能学习小菜鸟啊，一定要珍惜各种物资啊，哪怕只是一颗粮食，我们也不能随便浪费。小菜鸟来到这个底下，发现，哇塞，我的妈呀，这底下居然全部都是各种劳改犯在进行劳动改造呢。小菜鸟心想，妈呀，我再也不敢了。在另一边啊，一个漆黑的夜晚，我们的高手正在家里睡觉呢。忽然外面电闪雷鸣，这是什么鬼？怎么会突然有一个蒙面的盗贼出现了？这家伙想要干什么？我们这时候高手在家里面安静的睡觉呢。这家伙居然偷偷的来到了高手家门口，他难道是想要偷我们高手的东西吗？哇，他看了一下，高手正在家里面做着美梦呢。这家伙于是打起了高手家门口这些甘蔗的主意。哇塞，果然是个小偷啊！话说我们的高手在这么热的夏天辛辛苦苦种植的这些甘蔗可是很珍贵的呀，这家伙居然就全部把它们偷了。哇，还好我们高手非常的警觉啊，立马就发现了家门口有动静，然后高手拿着他的钻石剑就要出来抓这个小偷了。你这个家伙太可恶了，居然偷我的东西！哇，这个小偷动作也很灵敏，立马就逃跑。我们的高手啊追着他就冲出去了。然后啊，他们一起冲进了大森林里面。话说现在这么黑了，而且森林又这么大，高手啊，你可要小心啊！哇，这时候这个小偷居然逃到了一个大理石的建筑里面。哇，我们高手赶紧就冲进去了，也跟着跳到了这个建筑里头。完了，高手进去之后发现，这原来是一个机关。我们的高手进了之后就触发了机关，而且啊，门口的铁栅栏也关上了。高手这时候被困住了，他逃不出来了。这时候这个小偷突然又出现在了外面，这家伙身手真的很矫健啊！他居然引爆了 TNT 炸弹，完蛋了！高手这回下场到底如何呢？小伙伴们，你们能猜到吗？最后是我们的上帝登场了。话说小上帝啊，今天很有闲情雅致，正在他天空上的家里面欣赏着落日呢。不过今天的落日确实还挺美的。不过啊，就在这时，上帝的背后突然出现了一个熔岩怪兽，这家伙是什么来头？而且他居然可以飞在天空中。他趁上帝不注意啊，在他的背后放了非常多的 TNT 炸弹。完蛋了，连上帝都被暗算了，今天到底是怎么了？这家伙在上帝背后放了一大堆炸弹，可是上帝都还没发现啊！哇塞，我们的上帝老巢被炸掉了之后，自己直接从天空中掉了下来，而且啊，掉到了这个家伙给他预设好的一个牢笼里头。上帝被困在了一片大海上面，然后四周都是铁栅栏，
上帝看样子暂时是出不去了，哈，我们的小上帝快被急死啦！小朋友们，你们知不知道今天到底是怎么了？我们的菜鸟高手和上帝接连都遭人暗算，而且遭受了牢狱之灾。不过，上帝毕竟是上帝，他可是创世之神啊！这些个小陷阱根本困不住他的。我们上帝开启了他的创造神力之后，立马把这些牢房全部都给消灭了。而且上帝现在看着四周全部都是水，在想要怎么办。上帝，灵机一动，上帝打算一不做二不休，就在这个原地打造一个他自己的新家。就在这原地坐等幕后黑手的出现，看看到底是什么家伙，居然敢在太岁头上动土！哇，我们上帝的这个工程建造非常的快啊，感觉很快就要把他的这个新家给打造好了。而且我们上帝现在警觉十足，我想应该也没有人敢再来这儿骚扰他了吧。上帝的新家已经全部打造完成了，小伙伴们，你们觉得上帝的这个新家可以得多少分呢？小贝我觉得上帝的这个房建得很给力，可以达到85分。